我希望我不要当鬼，因为如果我当鬼的话，我根本就抓不到人。我刚讲完啊！我才刚讲完，傻眼嘞、欸！哦，靠人嘞、欸！我靠人嘞、欸！还在那里哎、欸，这么远射得到吗？干娘射不到。He's chasing you. Yeah, he's chasing me. What the fuck? 他们好像很紧张。He's like outside, man. I hit him. I hit him. I hit him.哦，他们逃跑了！我杀了一个人，多人聚在一起做鬼会被玩死。拜托，菜鸡玩什么鬼啊？可是我有杀一个人，我觉得很开心。好呀、哦，为什么又是杰森？为什么那个人邻居羊场都杰森的？我希望我不要再玩鬼了，可不可以让我玩个人啊？才玩几场就是玩到鬼。让我玩个人类吧。等一下，如果我是人类的话，我再用语音讲话。球带带新手，不要再让我当鬼了。哪有人连三当鬼啊？不可能，哪有人一直当鬼的？哎、欸，我是人。哎、欸，钥匙哎、欸，我当机了，我卡住了，我卡住了。Excuse me。就是不给玩人，对啊，他不让我玩哎、欸。听到去去去表示哈哈 哈, 哈，表示杰森又一个技能 CD 完成。我动不了啊！哦靠呗，可以了可以了，动了动了。我是听到有人在砍门啊。有人在砍门，快走啊！快走啊！靠呗，我刚挡在那边，是要我刚挡在那边。No。来吃饭，给他吃饭。哎、欸，这游戏不给人玩啊！我按 N 看任务，按 N 看到黑人离远点，鬼很远就能看到黑人黑妹，为什么要这样？种族歧视哦！你们有看到杰森吗？他在那边堵啊，这样怎么办？啊，我可以丢二对不对？等一下，我道具是一按二，他就从我大便大出来，还是二我要瞄准地方丢？我是大便大出来哦。好，他过来了，我要丢二。冲啊！不要！怎么？哦，我赢了、欸。我赢了！哦，我皇帝一次生还哎、欸！好，那信你先带我一场，希望你不要是鬼。那如果等一下我们不同阵营怎么办？那就自求多福。我的天啊！我是杰森哎。不，学长你在哪里？放心啦，他立刻就到了。为什么你们是好基友？我都会找一个人。没有，开始要找到一个人。就是不要，那是我。啊，这是你是谁？那是我。怎么七早八早就看到你啊？可以放过我吗？哎、欸，如果学长死了，你就可以把我杀死了。那你可能要死啊。因为你死了吗？哥，我没体力啊，哥。哥，我们好好讲，我们好好讲，哥。但是不要抓了，就武器，干脑子在这里。哎，剩我了，你等下出现的时候可以不要吓我吗？
可以啊。你们烦哎、欸！好，你可以上，我跑不掉。啊，干完蛋！我在大房子旁边，我完蛋了，我完蛋了，我完蛋了。不要这样跑，不要用大跑，我看到你了，你用 X 跑就好了、就是。哦，学长是鬼，可是不是说在大房子要赶快跑远吗？那是有机会他会去找寻的第一个目标啊。哦，好，学长是鬼，我是人啊。那你为什么看得到我？在你后面啊，姐姐，我头好痛。我没看到你呀、啊！好，快快快，看看，敲他一下，敲他一下，回头敲他一下。哦，回头，回头方向，找方向，好敲。哎、欸，阿亮，哎、欸，为什么我敲他没事啊？请，哎、欸、哎、欸，为什么我敲他两下都没事？请问这样对吗？为什么？我被一拳超人了啦！对啊，可能是说你的敲击没有注入，没有灌注灵魂。哦，我不够用心。你要喊出招式名称啊！破甲剑。我用走的都比杰森快，不见得要跑，可以看杰森的出。前面有夹子，前面有夹子，前面有夹子。啊！我在看聊天室。啊！抱歉，抱歉，抱歉。我是人。我也是人，我也是人。很好，很好。靠背，我妈旁边就是，我旁边就是那个啊。哪个？鬼啊！我不知道自己在哪里。我被抓到了，我什么？什么意思啊？为什么我跑掉了？为什么？他为什么放过我？是你的观众吗？我不知道啊。我来看一下鬼是谁。哎，观众哎。奈奈，嗨，奈奈，奈奈要一起玩吗？听说你是，好像也是变态流的。这是什么笑声啊？抱歉，我失控。看到了，看到了。可是我这只智能，靠呗，电箱都有捕兽夹，被观众猜到了。先躲旁边，现在流行双夹流。我要修的时候被夹来夹到，我现在又走回来了。你在左下角车子那边吗？靠背啊！啊！这里面被抓到对不对？我被双夹流夹到了啦！我被羞辱了啦！嗨，奈奈。嗨，你等一下可以不要羞辱我吗？我哪会羞辱人啊？是不是观众都很会玩？他们应该每个知道你都会请你玩咖啡杯吧？对。白痴，托你哦，小松教的。那我教。耶、yeah, ，玩咖啡杯喽！谁是鬼啊？我看一下。哦，学长，170的，是我，我要，我要。你笑屁耶、欸！这是什么声音呢、啊？干什么？我过来玩咖啡杯哦。啊！不会走路是不是？不会跑是不是？啊！上车，各位，司机发车。我很远呐，老司机。啊，你还可以载人吗？不行。可以，还有两个位置，不过他来送我们了。我还是愿意吗？给我过来玩咖啡杯！怎么那么变态啊？要上车，射他，射他，射他！我是不是？打那边啊！我超，我离你们很。你怎么打不晕啊？好，让我们去玩吧。我上车。你家抽屉怎么开两层？游戏抽屉怎么开一层？他们在晕眩状态啊！为什么可以开车啊？过来！他们在激战中。太好了！上车！我放夹子，你给我上车！给我过来咖啡杯。为什么？他很执着咖啡杯。我在晕眩吗？你们在被追吗？你想去哪？你想去哪？你给我打！出来哦！等一下啊！你们走了，我太远了啦！行啦，我来接你了，你放心吧。好、啊，等你，快上车！这样放杀身体，耶耶！我上车了！哦，领
去，他在前面。交给我吧，这时候就交给老司机我就行了。专业开车。哎、欸，老司机很有义气耶。开玩笑，我去救最后一个队友，我去载他。好，最后一个队友在哪里？哦，嗨，嗨在。上车，上车，上车，上车。命运的十字路口啊，救！干嘛？来啊！来啊！给我跑出来！我怎么还抓你？哎呀，车坏了！车坏了！干！啊！不要！我不要！这里上车，这里上车，上车，车，开！啊！这里，这里，这里！干嘛知道我咖啡杯？我没有喝咖啡杯，你走开！啊！我来玩的。妈！哈哈。我上，我上，我上！啊！老司机去哪里？没有，他们没有放生我，他们很有义气。哦！我会累惨了，我回来玩咖啡杯哦。哎，真的是屁股蛋妹。我们就是那种不做事的，一直在找鬼宿命。哦，刚才还有武器吗？超屁股蛋，拿了一个锅子。观众拿了一个锅子，不知道干嘛。来，我帮你喷一个，鼓励你。你们很坏哎、欸！我没有，我不敢看他们那边在羞辱别人。我一个闪电跑马，哇，闪电跑马哎、欸！希望我回头给他棍。你被打！快点快点！你要给他什么？你要给他什么？没事。他要死！他没有体力，他没有体力了。啊！他被抓，他被抓了。没事，我有小刀。行，上车，准备上车。准备上车。他那个被小刀打完了，第一瞬间不能抓了。你屁呀、啊！为什么不上车啊？为什么不上车？为什么不上车？他想多了，哎，怎么样啊？你都回来了，我打不赢他。为什么你刚刚没有？我还没想到，我有小干。赶快开，赶快。好，哎，要跑到啊！快跑！西瓜好狂，对的嘛。妈呀！敲我的车嘞！哎呀，我们来看一下那个老司机的驾驶技术。完了！我撞了什么东西？啊！我撞了什么东西？你个西瓜！我有刀子，你要干嘛啦？你坐到后座。啊！要死人啦！哎、欸，我被踢出去了！好啦，今天先玩到这里了。一个被夹死的啦！我看到多月好痛哦、喔。我先转小声一点。感谢他们带我这个新手，让我体验到这个游戏有多好玩。好啦，拜拜。